Hello， 大家好，耶、yeah, 哦！上课了，欢迎大家再回到这个唱作俱佳。那这个节目呢，是由大家可以自由报名上台。那刚刚呢，在中场休息的时候呢，就有一个外国的朋友有报名，那待会呢会邀请他上台。我们先在大家进来的同时呢，即将在这个中场的时候。送出今天的那个第一特奖，干燥放置半年的洛神花，它应该可以用啦，它那个真空包装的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那在这个桌上也陪伴我们这段一路来辛苦的工作，承载着我们的记忆。好啦，那我要问呢一个很简单的问题。我们的那一只小黑狗叫什么名字？哎，你说。小狗。耶、yeah! 啊！我不是要问这个问题，我只是，好了，因为他刚刚下课跑来问我。好，那个我来问一下好了。7月18号，谁会来铁花村表演？谁？好，你。白安，耶、yeah, ，好。大家看一下哦，山海经脉，洛神，台东，厉害哦，台东县农会出产的，好，那我们送给那个小姐，好。是私人的，不要以为我们是公部门的。好，那这个，然后再欢迎那个下半场第一个朋友，他其实是也是我们的工作同仁哦，他初次登场，因为我们暑期有一些攻读生，然后近期我们有已经都足够了啦，那因为暑假很多学子就是回到台东来。开放一些工作机会，那我们欢迎那个我们的吧台现在第一型男，啊，等一下，你们要回家了，第一型男呢，没关系啊，好啦，哦，那个 Nike 弟弟，我们跟他拜拜一下，下次记得去铁花站玩桌游，好，那话不多说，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佩东哥。佩东哥，歌班差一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佩东。我目前在吧台那边做暑假工读。刚才点饮料的应该都有看过我。那今天的话，因为报名人数不够多，所以我就上来。好，我今天带来三首歌。第一首叫做《对爱渴望》。交接的繁华，尽在间。爱情的雄扬，惊讶，惊败，谁的台湾？别害怕，
谢谢。刚刚就是有几个地方弹错，太紧张了，所以好，那第二首是我很喜欢的一首这个粤语歌。叫做海阔天空。更听要一拍又要听回地图
被疗伤，虽然都火已，那一排有牙停止你口沫，你能只要寂寞，有你的床头歌，笑平静泪。首歌的话，我就请大大哥帮我来伴奏。他第一次上台，他很紧张，给他掌声。他的手好冰。好，这一首歌是汪峰的《当我想你的时候》。Thank you.
谢谢大家。好，我们谢谢佩东哥，他才18岁哦，年轻哦，看他应该情商有点重，觉得他应该，好啦，大家。大家如果待会有空呢，还可以去吧台陪他聊聊天。他现在需要人家的那个鼓励，就乱讲的。没有啦，我不知道啦。可是应该大家聊聊天啊，就可以来到这里就找人聊天，就是来到铁花村这个地方。如果你只是喝给人家看表演，然后打个卡回家的话，就是你就不小心就和很多人一样的。不是说我们一定要和人家不一样，就是聊聊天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发现。像刚刚那个弟弟他就知道我们的狗叫小头，这就一个很经典的例子。其实你们会知道这边的更多的人啊，更多的事情，就是正在发生。好，刚才那段是怎样？好啦，那我们那个下一个报名的朋友。他们叫是一个团体哦，他们是台东今年度新兴的一个团体，叫出力二重唱，出力二重唱，他们是有宗旨，就是他们宗旨就出力，他们做任何事情都很出力，从早上刷牙洗脸到晚上睡觉，他们都很出力。我们掌声欢迎那个出力二重唱。